哟，弟弟你来了，看车吗？这甚比头还大，这黑色的这栅栏喜欢吗？这比这拖把杆子还粗，还秋老黑的这排气管子，弟弟你喜欢吗？这比我洗抹布那盆还大的方向盘，弟弟你喜欢吗？这一格一格的，跟我们家装化肥那麻袋似的，这塑料板儿，这弟弟你喜欢吗？这脑瓜子上这连个窗户都没有，这长得还跟个山洞一样的这顶儿，这弟弟你喜欢吗？我今年40了，我的工作是保洁员，我每日的工作内容就是拖好地，这是我的工作工具，你喜欢吗？